海水拍打在岩石上，在狂风加持下显得更加骇人。镜头转到另一个角度，路边树丛被吹得东倒西歪。这里是台东兰屿乡，在花甲沙暴风圈的威胁下，东部离岛地区首当其冲受到影响。根据气象署测的风力，兰屿出现13级强阵风，绿岛也有11级阵风。更恐怖的是，花甲沙结构完整，而且还在长大。台风强度不断在增强，它的结构完整，暴风范围也广，也预估它未来还有一点再增强的空间。气象署预估，周一晚间到周二上半天，影响台湾最大，降雨也最为明显。花东、宜兰、屏东地区、恒春半岛和离岛都将出现豪雨等级雨量，北部和台东南投以及高雄山区也得慎防局部大雨，越晚风雨越大。其实台风环流的降雨已经开始要让花东的雨开始渐渐的增加，尤其今天下半天晚上开始，一直到明天这段时间，整个花东地区南部高屏的山区降雨时间会明显的增长很多。